一心哥哥，嗯，是 from 那个嘉怡，哦，小舞者。哦，有一次我从电视上看见了一心哥哥在做后空翻，摔倒了，腿都摔伤了。但是哥哥还在继续练习，简直帅极了。我一定要努力学习，长大了成为哥哥一样优秀的人。谢谢谢谢。对对对。是还有一封信吗？对。钟汉良队长你好，我是迪迪。海选的时候有跳 locking 给你看，大家都说我长得跟你很像，我也这样觉得。然后他是长这样的。哇哇哦！我希望你长大以后一定要回来这里，好不好？期待你未来更多的厉害的东西出现。谢谢你看我表演还给我毛巾，我会听你的话，长大以后我一定会回来，这就是街舞。